欢迎来到壁话太多，我是三太。今晚我们讲 AI 换脸与古代的易容术。2024年初，香港一家跨国公司的财务人员接到了一通视频会议邀请，屏幕那头坐着他熟悉的英国总部高管，表情自然，声音呢也能对得上，连开会时那个习惯性的点头动作都一模一样。高管让他紧急转一笔款，他照做了，2亿港币，几通电话的功夫没了。事后才发现，屏幕里每一个人都是 AI 换脸生成的，没有一个是真的。这条新闻当时给炸了，所有人都在感叹科技太可怕了，觉得这是一种前所未有的新型犯罪。但你要是翻翻历史书，就会发现，用一张假脸去骗人这件事儿，人类至少干了2000多年了。技术在变，花样在变，但底层逻辑一点都没变过。古代的刺客靠毁掉自己的容貌来隐藏身份，皇帝们的批量生产自己的替身来保命，欧洲的那些冒牌贵族能骗过整个王室长达数年，而那些聪明绝顶的人之所以能上当，原因往往和智商一点关系都没有。你可能会问，这古代没有 AI， 怎么换脸？古人虽然没有软件，但他们有化妆术，有面具，有替身，有整套的伪装体系。你以为的高科技骗局，放到2000年前只是换了一套工具而已。刺客为了接近目标，可以把自己弄得连他亲妈都认不出来。权臣为了夺权，可以随便找个长得像的人往龙椅上一放，外面的人根本分不清真假。而且每一次新技术的出现，人类都觉得这一下总不会被骗了吧？有了照片，觉得安全了；有了视频，觉得更安全了；有了实时通话，觉得就万无一失了。可结果呢？骗子每次都能跟上来，而且跟得比你想象的还快。这是一个贯穿人类文明史的老话题。当你眼前这个人看起来、听起来，甚至感觉起来都像是对的人的时候，你凭什么确定他就是真的？这个问题困扰了人类整整几千年，到今天为止依然没有标准答案。故事呢，要从春秋战国讲起。那个年代还是非常卷的，各国之间今天结盟，明天翻脸，刺杀这种事儿几乎变成了一种政治常规操作。而在所有刺杀行动里，有一个绕不开的技术难题，就是怎么接近目标。国军出行，前呼后拥，身边全是带刀侍卫，一个陌生面孔靠近就会被拦下来。所以刺客要完成任务，第一步往往不是练刀法，而是想办法让自己变成另一个人。公元515年，吴国的公子光想干掉吴王僚，自己上位。他找来了一个名叫专诸的猛人。专诸的这个方案听起来有点离谱，他说他要扮成一个厨子。为了这个角色，专诸真的跑去学做菜了，而且一学就是好几年，专攻一道菜，就是烤鱼。你看，一个职业刺客花了几年时间去学怎么把鱼烤好。因为吴王僚特别爱吃鱼，只要鱼做得够好的人，就有机会被带到他的面前。宴席那天，专诸端着一盘烤鱼走上去，所有侍卫检查了他的衣服，确认他没有武器，就放行了。谁也没有想到，这个短剑就藏在鱼肚子里。专诸当场完成了刺杀。他的伪装是花了几年时间把自己彻底变成了一个厨师。这种伪装比任何面具都深，因为他骗过的是所有人的认知，在场的每一个人都相信这就是个做菜的。如果说专诸是靠伪装身份接近目标，那聂政走的就是完全相反的路。他不是为了靠近谁而换脸，他是为了保护身后的人而毁掉自己的脸。聂政是战国时期的刺客，受严仲子之托去刺杀韩国的侠雷。任务他是完成了，但是他知道自己跑不掉。当时围上来的侍卫太多了，他被困在当中。他最怕的不是死，是怕被人认出来之后连累了他的家人。于是聂政做了一个决定，他用刀划烂自己的脸，挖出自己的眼睛，彻底毁容，让自己的脸变得无法辨认。
你看，这就是2000多年的反人脸识别，没有任何高科技，就是用最原始也最决绝的方式把自己的身份信息永久删除。韩国人把他的尸体摆在街头悬赏，很长一段时间真的没人能认出来他，直到他的姐姐聂荣主动前来认尸，这才揭开了谜底。这两个故事放在一起看，你就会发现古人对于脸等于身份这件事儿理解得非常透彻。专诸知道换一个身份就能骗过所有防线，聂政知道换一张脸就能切断所有追查。脸在那个时代就是最核心的身份证，而围绕这张脸的攻防战从那时候就已经开始了。后来史记把这些人写进了刺客列传，留下了5个名字，个个都和伪装啊、变脸啊、隐藏身份有关。估计司马迁也没想到，他记录下来的这些古老技巧2000年后会被一种叫 AI 的东西重新复活，而且变得更加防不胜防。刺客们在想办法换脸，靠近目标的时候啊，被盯上的那些人当然也没闲着。你以为皇帝坐在龙椅上就高枕无忧了吗？恰恰相反，坐得越高的人越怕别人认出自己。于是一种更高级的操作诞生了，不是让别人变成我，而是找个人来演我。替身这门生意，最早的顶级玩家那得算秦始皇了。嬴政统一6国之后，6国残余势力恨他恨得牙痒痒，暗杀行动一波接一波。最有名的当然是张良找了个大力士，抡着一把大铁锤在博浪沙伏击他的车队。这个博浪沙就在今天河南省新乡市原阳县。他那一锤子确实砸中了一辆车，但里面坐的不是秦始皇。史书记载，秦始皇出行的时候，车队里有好几辆一模一样的马车，规格相同，那个帘子啊遮得严严实实的，外面人根本分不清皇帝到底坐在哪一辆车里。张良千算万算，锤子落在了一辆空车上，秦始皇毫发无伤，接着巡游去了。这套路现在看起来很简单，对吧？多搞几辆一样的车，随机做一辆。但你仔细想想，这背后的逻辑和今天 VPN 随机切换 IP 地址本质上是一回事。用冗余制造混乱，让对手没法精准锁定真正的目标，这可是2000年前的思路，不得不服。到了汉代，替身术就更成熟了。楚汉争霸的时候，刘邦被项羽围在荥阳城里，粮草断了，外无援兵，眼看着就要交代在这里了。这时候一个叫纪信的将领站了出来，他长得和刘邦有几分相似。这个纪信呢，穿上刘邦的衣服，坐上刘邦的车驾，大张旗鼓地从东门出城，对着楚军喊话说：汉王投降了。项羽的部队全涌向东门，刘邦趁乱从西门给溜了。等项羽发现车里坐的是个冒牌货的时候，刘邦早都趁乱给跑了。纪信呢，被项羽一怒之下给烧死了。这个故事有一个特别值得琢磨的地方，纪信和刘邦并不是双胞胎，长得只是有点像而已。但在那种兵荒马乱的场景下，穿上同样的衣服，坐上同样的车，打上同样的旗号，远远一看，谁分得清楚？替身术从来不需要做到100%相似，他只需要在关键的那几秒钟里，让对方判断出现偏差就够了。在三国时期呢，这套玩法被进一步发扬光大。你读《三国志》就会发现，曹操在好几次军事行动中都使用过替身或者是疑兵策略。有一个广为流传的说法是，曹操专门养了一批和自己体型相仿的人，关键时刻让他们穿上自己的衣甲，出现在不同方向，搞得敌军完全摸不清他本人到底在哪儿。你想想，如果三国时代里有一个无人机拍摄战场全景的话，镜头扫过去可能同时出现好几个曹操，那个画面想想就很魔幻啊。从秦始皇的多车障眼法到纪信的舍命替身，再到曹操的批量分身，
你能看到一条清晰的演化线。替身术这件事儿越做越精细，从让你找不到我升级到让你以为那个是我，最后变成了让你到处都能看到我，但哪个都不是真的。每一步升级都是因为威胁在升级，有人要杀你的时候，你就会想尽一切办法让自己的脸变得不可信。前面讲的替身都是用来保命的，但人类的创造力一旦被激发，什么工具都能反过来用。替身可以保命，当然也可以夺权。历史上最精彩的假脸骗局从来都不是发生在战场上，而是发生在宫墙之内。最有名的故事你肯定听过，就是狸猫换太子。戏曲里演的版本很夸张，说是刘飞用了一只剥了皮的狸猫调换了李承飞刚出生的皇子，然后诬陷李承飞生了个妖怪，把他打入冷宫。包青天最后破了案，真相大白，母子团聚，观众鼓掌散场。但真实的历史远没有这么戏剧化，却比戏曲更让人后背发凉。宋真宗晚年，后宫争斗非常厉害，李承飞确实生了个儿子，就是后来的宋仁宗赵祯。但这个孩子一出生就被刘皇后给抱走了，对外宣称是刘皇后亲生的，李承飞根本不敢吱声。因为刘皇后权势太大，整个后宫都在她的掌控之下。赵祯从小到大都以为刘皇后是自己的亲妈，一直到刘太后去世后，才有人告诉他真相。一个皇帝连自己亲妈是谁都被骗了20多年，你说这算不算一种换脸？没有任何面具，没有任何化妆术，只是把一个孩子从这个人手里转到那个人手里，再配上一套严密的谎言，身份就这么被偷换了。这种操作在古代历史上绝非孤立。往前推几百年，秦朝末年就有一个更大胆的。秦始皇死在巡游的路上的时候赵高和李斯密不发丧，伪造遗诏，把本该继位的公子扶苏给逼死了，改立胡亥为帝。你想想，这其实就是一次顶级的身份欺诈。赵高没有换掉秦始皇的脸，他换掉的是秦始皇的意志，一份假遗诏就把整个帝国的继承人给替换了。所有人都以为这是始皇帝本人的决定，没有人去验证，也没有人敢去验证。再往后看，明朝的靖难之役也有类似的意味。建文帝朱允炆在朱棣攻入南京之后就彻底消失了，活不见人，死不见尸。朱棣坐上皇位之后，一个巨大的问题就悬在那儿：建文帝到底去哪儿了？据说朱棣派郑和下西洋，其中一个秘密任务就是寻找建文帝的下落，因为只要这个人还活着，哪怕他躲到天涯海角，都有可能被人拥立复辟。而在建文帝失踪后的几年里，各地不断冒出声称自己就是建文帝的人，真的假的谁也说不清，但每一个冒出来的人都让朝廷紧张的不行。你发现一个规律没有？在古代，身份这个东西的认证系统非常脆弱。一个人是不是皇子，靠的是谁抱着他；一份遗诏是不是真的，靠的是谁拿着他；一个逃亡者是不是建文帝，靠的是他自己怎么说。所有这些判断的依据都太容易被伪造了。换一张脸太难，但换一个身份却出乎意料的容易。你只需要控制信息，控制见证人，控制叙事的权利，就可以让一个假身份变成真的。这套逻辑放到今天依然成立。AI 换脸本质上做的也是同一件事儿，控制你接收到的视觉信息，让你的判断系统出错。区别只是古人是用权力来控制信息，现在用的是算法。你可能觉得这种冒充身份的骗局是中国特产，毕竟宫斗戏看多了嘛。但实际上，大洋彼岸的欧洲人在这一方面一点都不含糊，甚至玩得更野。先说一个持续时间最长的案子1920年，柏林一家精神病院里收治了一个试图跳河自杀的年轻女性。她
他不肯说自己是谁，身上也没有任何证件。但几年之后，他突然开口了，声称自己是阿纳斯塔西亚，就是1918年被列宁领导的布尔什维克政权处决的俄国末代沙皇尼古拉二世的最小女儿。他说自己当年奇迹般的从枪决中幸存下来了，一路逃到了德国。这个消息一出来，整个欧洲流亡贵族圈都炸了。沙皇一家被灭门这件事儿本身就充满了各种传说，好多人相信总有那么一两个皇室成员逃出来了。这个自称阿纳斯塔西亚的女人后来用了安娜·安德森这个名字。她确实知道一些皇室生活的细节，说话的时候呢，偶尔还会冒出几句带口音的俄语，而且脸型和真正的阿纳斯塔西亚确实有几分相似。于是围绕着她到底是真是假这个问题，欧洲上流社会吵了整整60年。有人坚信她就是公主本人，有人拿出各种证据说她是个骗子。双方打了无数场官司，闹上了法庭。最离谱的是，连沙皇的一些亲戚都意见不统一，有些见过他的人觉得他就是阿纳斯塔西亚，有些则斩钉截铁地说绝对不是。你想想，连亲戚都认不准，普通人那就更没戏了。直到1994年，安娜·安德森去世后， DNA 的检测结果出来了，他和沙皇家族没有任何血缘关系，他真正的身份是一个波兰工厂的女工。一场骗局骗了全世界60多年。如果说安娜·安德森是冒充公主，那再往前推几百年，英格兰有一个叫珀金·沃贝克的年轻人，直接冒充的是王子。1490年代，这个长相清秀的弗兰德小伙子突然出现在欧洲政治舞台上，宣称自己是爱德华4世的小儿子约克公爵查理，就是伦敦塔里那2个失踪王子中的那个弟弟。按照他的说法，他当年被行刑者悄悄放走了，在欧洲大陆流浪多年。这个故事的可信度说实话确实挺低的，但关键是当时有好几个欧洲王室处于政治利益，都愿意相信他。法国国王查理8世接见了他，苏格兰国王詹姆斯4世甚至把自己的表亲嫁给了他。你看，当时大人物需要一个棋子的时候，真假已经不重要了，好用就行。沃贝克后来好几次试图入侵英格兰都失败了，最终被亨利7世抓住处死。一个冒牌王子的冒险就这么收场了。这2个案子看起来，一个在20世纪，一个在15世纪，相隔500年，但底层逻辑完全一样。冒充者提供的不是无懈可击的证据，而是一个人们想要相信的故事。安娜·安德森之所以能骗60年，是因为太多人希望沙皇的血脉没有断绝。沃贝克之所以能得到王室支持，是因为太多人需要一颗对付亨利7世的棋子。骗局成功的关键从来不在于假脸做得有多逼真，而在于这张假脸恰好出现在别人最需要它出现的时候。讲到这里，你可能已经注意到了一件奇怪的事儿，这些骗局里被骗的人好像都不太笨。沙皇的亲戚们见过真正的阿纳斯塔西亚，照样被安娜·安德森给唬住了。苏格兰国王身边不缺消息渠道，照样把一个弗兰德小子当成了英格兰王子。秦朝满朝文武，居然没有一个人敢质疑赵高手里那份遗诏。这些人蠢吗？显然不是。那哪出了问题呢？这个问题就出在我们的大脑上。人的眼睛看到的东西并不是世界本来的样子，而是大脑加工过之后的样子。心理学上有一个概念叫做确认偏误，意思是人一旦心里有了一个倾向，就会不自觉地去寻找支持这个倾向的证据，同时自动忽略掉那些反面的信息。你觉得这个人是阿纳斯塔西亚，那他说的每一句话你都会往能对得上这个方向去理解，他偶尔露出的那些破绽，你会帮他找理由解释掉。这就是人脑出厂自带的设定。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
你有没有过这种经历？走在大街上，远远看到一个人，你觉得他是你的朋友，于是越看越像，他的这个走路姿势、穿衣服的风格都像，你甚至都已经开始组织语言跟他打招呼了。走近一看，我去，完全不认识。这就是确认偏误在日常生活里的迷你版。你的大脑先做了一个判断，然后强行让你的眼睛去配合这个判断。古代的骗局几乎每一个都是利用了这种心理。沙皇的亲戚们想要相信皇室血脉还在，所以安娜·安德森只需要提供30%的相似度就可以了，剩下的70%，他们的大脑会自己补全。纪信穿上刘邦的衣服，从东门出去的时候，项羽的士兵已经围城好几个月了，他们每天盯着城里，等的就是刘邦出来。所以当一辆车看起来像是汉王车驾的东西真的出现在城门口的时候，没有人会第一反应去质疑、去怀疑，因为这恰好是他们期待发生的事情。除了确认偏误，还有一个更厉害的东西叫权威暗示效应。当一个信息是从权威渠道传递过来的时候，人的怀疑能力会断崖式下降。赵高拿出遗诏的时候，满朝文武不是没有人觉得蹊跷，那毕竟是皇帝的遗诏，盖着皇帝的玺印，由皇帝身边最亲近的人呈上来的，你敢当场说这是假的？你有那个资格质疑吗？你有证据吗？所以所有人都选择了沉默。这不是因为骗术多高明，而是因为权威本身就是最好的伪装。我们回到开头那个 AI 换脸的案子，你就会发现同样的机制在起作用。那个香港财务人员为什么没有起疑心？因为视频会议里坐着那个高管不是一个陌生的脸，是他认识的、信任的、有权给他下指令的上司。当一张熟悉的脸出现在一个看起来正常的工作环境里，并且说出了符合你预期的话，你的防御系统几乎是自动关闭的。你不会去想这张脸是不是假的，因为你的大脑已经替你做了判断，这个人我认识，这个场景我熟悉，所以一切正常。人类的视觉识别系统其实非常懒，这个懒是进化决定的。原始人在野外碰到同伴，没有时间做一套完整的身份验证流程，大脑需要在几毫秒之内判断这个是敌还是友，所以我们的识别方式是模糊匹配。大致的轮廓对了，熟悉的特征出现了，周围的环境也说得通，大脑就直接盖章通过。这套系统在原始丛林里非常高效，但放到有人故意伪装的场景里，就变成了一个巨大的漏洞。所以你看，从春秋到现在，骗局换了1000种外衣，但他们瞄准的始终是同一个靶心，就是人脑与生俱来的认知捷径。骗子们或许从来没有学过心理学，但他们凭直觉就知道人在什么时候最好骗。既然人的眼睛靠不住，那总得想点别的办法来确认你到底是不是你。古人在这个问题上其实花了很多心思，发明了一套又一套验证手段，有些还是挺聪明的，但这个效果嘛，只能说各有各的漏洞吧。最早也最经典的身份验证工具是虎符，你在博物馆里可能见过，就是一只小铜老虎，从中间劈成两半，一半在皇帝手里，一半在将军手里。要调动军队的时候，皇帝派人把自己那一半送过去，两半合在一起严丝合缝，将军才认可这道命令是真的。这个东西的设计思路放到今天来看，简直就是最早的双因素认证。光有人来传话不行，你得拿出实体凭证，而这个凭证是独一无二的，没法复制。听起来很完美，对吧？但问题是，虎符验证的是命令的真伪，验证不了人的真伪。战国时期著名的信陵君窃符救赵就是个典型案例。信陵君想调动魏国的军队去救赵国，但魏王不同意，于是他让魏王最宠爱的如姬把虎符给偷了出来，然后拿着虎符跑到前线，把老将军晋鄙的兵权接了过来。
晋鄙虽然觉得这事儿有点不对劲儿，但这个虎符是真的呀，他没有拒绝的理由。你看，系统验证通过了，但实际上命令是假的，整个流程在技术层面没有任何漏洞，漏洞出在人的环节上。虎符管的是军事系统，那普通人的身份怎么验证呢？古代有一套叫做录影的东西，你可以理解为最早的通行证，从隋唐开始逐渐形成，到了明朝变成了一套非常严格的制度。老百姓离开自己的户籍所在地，必须去官府开一张录影，上面写着你叫什么，从哪儿来，到哪儿去，长什么样，干什么的。沿途经过关卡的时候呢，守卫会检查你的录影，核对上面的描述和你本人是否对得上。这套系统的弱点也很明显，上面对外貌的描述实在是太粗糙了，一般上面就写的是面白无须，或者是面黑有须，最多加个左颊有痣之类的特点。你想想，光凭这几个字，能把一个人和另一个人区分开吗？在一个没有照片的时代，文字对外貌的描述永远是模糊的。两个都是面白无须的年轻男子，守卫根本分不出来谁是谁。通缉犯的画像那就更有意思了。古代的画影图形，你在电视剧里肯定见过，官府贴个告示，上面画着一张人脸，下面写着赏金多少多少。但这些画像的精准度说实话，大部分就跟那个抽象画差不多，毕竟画师没有见过本人的情况很多，往往是根据目击者的口头描述来画的。你试试让一个人纯靠嘴巴来描述另一个人的长相，然后让画师画出来，最终能画得像的概率是极低的。更别提画完像之后还要靠人工抄写分发到各地，传着传着，那走样的更厉害。古代不少通缉犯就在自己的画像面前告示牌下大摇大摆地走过去，一点事都没有。到了这个唐代朝廷们给官员发了一种叫鱼符的东西，后来武则天改成了龟符，功能类似于今天的工作证。5品以上的官员佩戴银质的，3品以上佩戴金质的。进出宫门参加朝会的时候呢，需要出示。但这个东西认的是符，不是人。你只要但凡能搞到一枚鱼符，理论上就能混进去。它和虎符的问题一样，验证物件很靠谱，验证人脸完全不行。你把这些方法排成一排来看，就会发现其实古人已经特别努力了。虎符解决授权的问题，录影解决通行的问题，画影图形解决的是追逃的问题，鱼符解决的是门禁的问题。这每一个方案都在试图回答同一个问题：怎么证明你是你？但每一个方案最终都卡在了同一个地方，就是人脸这个关键环节，始终没有靠谱的验证手段。文字描述太模糊，手绘画像太失真，实物凭证只认物不认人，整套系统最薄弱的环节始终是那张脸。而这个薄弱环节一直要等到一种新技术的出现才有可能被填上，那就是照相术。1839年，法国人盖尔达公布了银版摄影法，人类第一次可以把一个人的脸精确地固定在一个平面上，这在当时简直像魔法一样。你看，之前不管画师技术有多好，画出来的肖像总归是人工解读过的，走形是难免的。但照片不一样，它是光学成像，是物理层面的记忆，你长什么样，它就给你拍成什么样，不加修饰，不打折扣。所以很快就有人意识到，照片可以用来解决身份验证的问题。到了19世纪后半叶，欧洲各国开始尝试在身份文件上贴照片。1876年前后，一些国家的护照上首次出现了持证人的照片。到了20世纪初，证件照基本上成了标准配置。看起来，困扰人类几千年的你到底是不是你这个问题，终于被技术解决了。但事情哪有那么简单呢？
照片确实比文字描述精确了10000倍，但它同时带来了一个谁都没想到的副作用，就是它让伪造身份变得更容易了。在没有照片的时代，你想冒充一个人，你至少得和对方有几分相似吧，还得研究他的言行举止。但有了照片之后呢，你只需要搞到一张照片，贴到一个假证件上，就能在陌生的环境里畅通无阻。核查的人一看，照片和本人能对得上，就放行了。至于这个证件本身是不是真的，那就是另一回事了。20世纪的2次世界大战期间，伪造证件这个行当迎来了一个黄金时代。间谍们需要穿越敌国领土，抵抗组织的成员需要隐藏身份，逃亡者呢需要全新的证件来开始新的生活。各国的情报机构都养着专业的证件伪造团队，从护照到工作证到军官证，要什么有什么。据说英国军情六处在2战期间伪造的各种证件数量超过了好几万份，每一份都配着精心挑选的照片，纸张质感、印章位置、字体型号全都和真的是一模一样。这里面最传奇的案例之一就是肉线行动。1943年，英国情报部门弄来了一具无名男尸，给他穿上了英国皇家海军军官的制服，伪造了一整套身份文件，甚至在他口袋里塞了情书和戏票，来让这个虚假身份更加真实。然后把他尸体丢到西班牙海岸附近的海里，让他被意外发现。尸体上携带的假文件暗示盟军即将进攻希腊和萨丁岛，而实际目标是西西里岛。德国情报机构检查了证件，研究了照片，分析了随身物品，最终判定这是一个真正的英国军官，情报真实可靠。于是德军调整了部署，把大量兵力调往了错误的方向。你看，照片在这里扮演了一个非常微妙的角色，它本来是用来证明身份真实性的工具，结果反过来成了让虚假身份更加可信的道具。因为人们已经形成了一个思维习惯，有照片的证件比没照片的更可信。这个更可信本身就变成了一个可以被利用的心理弱点。到了20世纪后半叶，照片的篡改技术也在不断进化，暗房时代的修片师就已经可以做到移花接木了。苏联在斯大林时代有一个非常出名的骚操作，每一个政治人物被清洗之后，官方就会把所有包含此人的照片重新修改，把他的脸从合影里抹掉，就好像这个人从来没有存在过一样。这种修片在当时的技术条件下已经做的是相当精细了，如果不把修改前后的照片版本放在一起做对比，普通人很难看出破绽。一张照片就能让你相信一个假身份，修改一张照片就能让你忘记一个真实的人。照相技术给了人类前所未有的眼见为实的信心，但也正是这份信心变成了最容易被攻破的防线。当你100%相信自己的眼睛的时候，恰恰是你最危险的时候。整个20世纪就在这种技术进步带来安全感，安全感又被新的伪装手段击碎的循环中度过。证件照普及了，伪造证件就跟着进化了，防伪水印加上了，高防伪水印就出来了，电子芯片嵌入了，芯片克隆技术也不远了。每一道锁装上去之后，过不了多久就会有人配出一把新钥匙。到了21世纪，这场锁与钥匙的竞赛终于迎来了一个全新的玩家，他让之前所有的伪装术都显得幼稚。2017年底，一个网名叫 Deepfix 的用户在美国最大的网络论坛 Reddit 发了这段视频。视频里是一些好莱坞女明星的面孔被嫁接到了其他人的身体上，画面还有点粗糙，仔细看能发现拼接的痕迹，但所有看到的人都意识到，这扇门一旦打开就再也关不上了。这项技术的核心原理说起来并不复杂，你给一个 AI 系统喂大量某个人的照片和视频，让他学会这张脸的每一个细节，比如说这个眼睛怎么眨呀，嘴角怎么动啊，不同的角度光影变化。学完之后，
他就能把这张脸贴到另一个人脸上，而且贴的那叫个天衣无缝。最关键的是，这一切都可以实时完成。2017年那会儿呢，还需要几个小时的运算，到了2024年，一台普通笔记本电脑就能做到实时换脸，延迟低到对方完全察觉不到。这就意味着，从前那些需要花几年学做菜的专诸，需要长得像才能当替身的即兴，需要化妆师和戏服才能扮演公主的安娜·安德森，他们费尽心思才能完成的事情，现在一个普通人下载一个软件就能做到了，而且做出来的效果比他们所有人加起来都要逼真。开头我们讲的那个香港案子只是冰山的一角。2023年，有个人用 AI 换脸技术冒充一家公司的 CEO， 通过视频通话骗走了几百万美元。同年，社交媒体上出现了大量用 AI 生成的虚假视频，里面的政客说着他们从来没有说过的话，表情和口型配合的完美无瑕。如果不是有人专门去核实这些视频完全可以被当成真视频传播出去。更让人不安的是，那些不怎么轰动但数量巨大的日常骗局。有人用 AI 换脸冒充老人的儿女，打视频电话过去，说妈，我出事了，急需用钱。老人在屏幕里看到的明明就是自己孩子的脸，听到的也是孩子的声音，你让一个70岁的老人怎么去怀疑？还有人把换脸技术用在了网络交友上，你以为自己在和一个人视频聊天，对方的笑容很真实，表情很自然，聊了3个月，你才发现那张脸根本就不属于跟你说话的这个人。发现没有？这些案例和前面讲的古代骗局在结构上惊人的相似。专诸花了几年变成厨子，是为了靠近目标。AI 换脸花几秒钟变成你的上司，也是为了靠近你的信任。安娜·安德森利用了人们想要相信的心理， AI 换脸利用的是人们看见就相信的本能。赵高用一份伪造的遗诏控制了帝国的继承权，一段伪造视频呢，可能影响一场选举的走向。工具换了，人性没变。而且 AI 换脸技术每一次升级，恰恰是靠学习真实人脸来实现的。他看的真脸越多，造出来的假脸就越真。它的进步速度远远超过了人类识别能力的进化速度。我们的眼睛花了几百万年进化到今天这个水平， AI 只用了不到10年就学会了欺骗它。在这场军备竞赛里，防守方是天然吃亏的。检测 AI 换脸的技术当然也在发展，但它永远慢半拍。每次检测系统学会了识别某种换脸的破绽，换脸技术很快就会更新，把那个破绽修掉。你堵上一个洞，它马上开2个新的。这个局面和古代的胡服被偷、录影被伪造、画像画的不准，在逻辑上完全一致。每一种身份验证的手段，最终都会遇到比它更聪明的绕过方式。3000年前，人类因为看脸识人这套系统不靠谱而发明了虎符。几百年前，因为虎符不靠谱而引入了证件照。几十年前，因为证件照不靠谱而加上了电子芯片和生物识别。现在视频通话也不行了。你会发现人类一直在追赶，而这场追赶从来没有终点。如果连亲眼看到都不能信了，那我们到底还能信什么呢？回顾前面说的所有案例，你会发现一个贯穿始终的规律：每一次骗局的成功，靠的从来都不是那张假脸本身，而是那张假脸背后所利用的信任。信任才是所有骗局真正的燃料。专诸如果不是花了几年取得了厨房的信任，他根本走不到吴王僚的面前。还有那个安娜·安德森，如果不是精准地踩中了流亡贵族们对皇室血脉延续的渴望，他的那个故事也撑不过1个星期。AI 换脸，如果不是借用了你对上司、对家人、对朋友那张熟悉面孔的信任，
他生成的画面再逼真，也只是一段没有人理会的视频。假脸是工具，信任才是入口。工具一直在变，入口从来没变过。所以真正的问题其实不是怎么识别假脸，而是怎么保护信任。古人呢，在这个方面其实给了我们一些非常朴素但有效的思路。你还记得虎符的设计逻辑吗？它的核心不是验证脸，而是增加验证维度。光看脸不行，那就加一个实体凭证；光有凭证还不行，那就要求两半必须合在一起才有效。他的哲学是，任何单一的验证方式都不可靠，你需要叠加多层确认。这个思路到今天其实依然管用。比如说，你接到一个视频通话，对方看起来是你的家人，问你要钱的时候，你可以先挂掉电话，用另一种方式联系他本人确认一下。还有，当你在网上认识了一个人，视频里聊了很久，觉得很投缘的时候，你可以约一次线下见面。当你在社交媒体上看到一段震撼的视频，里面的某个名人还说了惊人的话的时候，你可以花30秒搜一下这段话，看看在其他地方还有没有来源。这些动作都很小，但他们做的事情本质和虎符是一样的。不要只靠一个信号来下判断，多加几层验证。说到底，技术手段能帮上的忙是很有限的。虎符会被偷，录影会被伪造，证件会被篡改， AI 检测也会被更新后的 AI 绕过去。在这场永远没有终点的攻防战里，如果你一直指望靠某一种技术来一劳永逸地解决问题，你会永远失望的。那什么东西是换不了的呢？我想答案其实就藏在前面的那些故事里。聂政在完成刺杀之后毁掉自己的脸，是为了保护姐姐。他的姐姐聂荣明知道认尸会让自己送命，依然走到尸体面前，把弟弟的身份公之于众，因为他不愿意让弟弟的名字从世界上消失。纪信穿上刘邦的衣服走出城门的时候，他很清楚自己不会活着回来。这些选择和脸没有任何关系，和技术也没有任何关系，它们来自一种更深的东西，一种 AI 学不会、算法算不出、软件复制不了的东西。你可以伪造一张脸，可以模拟一个声音，可以生成一段以假乱真的视频，但你没有办法伪造一个人在漫长的时间里积累下来的记忆、默契和共同经历。你妈给你打电话的时候，会提到只有你们2个人才知道的事情。你的老朋友和你见面的时候，会聊起几10年前那个只有你们在场的荒唐夜晚。还有你的同事信任你，是因为你们一起扛过了无数个加班的深夜和搞砸过的项目。这些东西没有数据集可以训练，没有模型可以生成，它们是人和人之间那些微小的、具体的、无法量化的连接。3000年前人类发明虎符的时候，其实就已经隐约意识到这件事儿。最可靠的信任，不是建立在你看到了什么的基础上，而是建立在你们之间有什么的基础上。虎符之所以管用，不是因为那块铜做的有多精巧，而是因为只有2个特定的人各持一半。是关系让信物有了意义，不是信物让关系变得可靠。假脸会越来越真，这个趋势没有人能逆转。但越是在一个看脸越来越不靠谱的年代里，那些脸背后的东西反而变得越来越珍贵。从聂荣走向弟弟的那条街，到你接起一通家人电话的那个瞬间，中间隔了2000多年。有些东西是相通的，人和人之间真正的辨认从来不只是认出一张脸，它是你知道对方在难过的时候会沉默而不是哭，是你记得他喝咖啡永远不加糖，是你们之间那些说不清道不明但就在那儿存在的东西。技术可以让假脸变得越来越完美，但它复制不了那个当你听到对方声音时心里
微微移动的感觉。